齿牙。三丈染红春帐消灭如丝重影牙，皎洁满哭银发耀，一身折腰一人巧巧。莫非与妖有过肌肤之亲？薄雾遮月繁花好，映青翠云竹马。暗香流行风飘渺，不是兀自母灵巧。素指点唇芙蓉俏，额手垂香云髻香。巧入俗世看红尘，谁能与我共逍遥？薄雾遮月繁花好，映青翠云竹马。欢迎大家哟，来客人了。哎，遥控器呢？这个就算不上什么舞蹈吧，这个就是凭感觉扭了。谢谢大家送出的灯牌。嗯，哒哒哒哒哒，给大家听点歌吧。难得晚上，因为我今天白天忙，所以就晚上歌。新家的朋友们，杭州啊，我今天还去游西湖了呢。今天因为下雨，我就去游了西湖。想不到吧，下雨天游西湖真的别有一番滋味。大家在杭州的可以去试一下。加团，我们一万赞一个五哈，谢分享。我最近的头发又有一点太服帖了，可能是因为它又长长了。谢谢加团。我们要么就是飞机点舞，要么我们就点赞哈。
免费的人气票哦，对，大家有免费的人气票也可以送一送哈。虽然说对我来说没什么用，我又不打人气榜，我们打不了人气榜，但我们有的我们可以送一送哈，恭喜升级。我有新的视频了，我们可以发个新视频。新视频，我们去点一下赞。但我明天好想去修头发哦。感谢灯牌，谢谢。Darling, have mercy.
小猪肘子。献玫瑰花啊，欢迎 PY。 用户刷的玫瑰花啊，关注我也不知道这个叫什么歌啊，我不会读啊。 MERCY MERCY 你可以自己去搜一下。对 MERCY， 对对对。可以连，我找不到他呀，我没有关注他，我没有关注他的，然后他连我才可以。你让他连我就好了。他播吗？他为什么连不了我呢？为啥？说我啊？说我什么？他名字叫什么啊？他名字叫什么啊？他名字叫什么啊？帮我打出来一下，我去找他。都是大写的吗？啊，我找到他了，我找到他了。他露脸吗？哎呦，没关注我了，这个 miss 是你吗？哎呦，蓝哥居然是个帅哥呀，我的天。哎呦，这早露脸早连了呀，你们怎么这么不懂事啊，你们啊，兄弟们，这样不早，这不早露脸，这等什么呢？这一般大哥都没有蓝哥长得帅。不行，我得去开个空调，不然我有点害羞，我都脸红。对呀，再去吹。
你充了几块？30块够了吧？30块够了，30块。那你还要多少啊？能不能再加个零？哇，强美，我给你赢就好。能赢就不错了。你确定能赢？我谁啊谁啊谁要赢我啊？哪个哥哥这么不懂事啊？我边上有一个丁生秋丁老师，他说他给我充30块钱。边上的哥哥长得帅吗？帅帅哥。哎呀，打不过了。你让我看一眼。那个脸。30多分够了。老哥。3毛。3.9块好吧，你会算数吗？你真的是。来靠宇哥了，宇哥加油！你还想打我？你在想什么？你把我打输了，你得给我刷回来多少啊？不许打我！我没打你，我怎么打呀？我不能送人吗？我送你一个都可以送，也送不了你，什么情况？你为什么连不到我呢？我是没有，我那个他说什么那个，你那个什么实力太高了。哪来的实力？不匹配。他说你实力太高了，不匹配，看不起我了，我太过分了。哪来的实力？天哪，闹死了可。今天你就给我送棒棒糖。这个送礼物的是你旁边的哥哥吗？嗯，我旁边的小帅哥，萧山的那个，什么那个富二代，拆迁户。那你关注一下我啊。旁边那个萧山的哥哥，我也是萧山的。这里关注一下。你关注一下我。丁老师。给我那个闲着没事送点礼物。你这30块钱就想打赢人家，你真的是太异想天开了吧？他瞧不起我，他瞧不起老不总。他瞧不起梁宝，哎，梁宝他瞧不上你，瞧不起你，他妈30块钱想干死你。那怎么回事儿？我们瞧不起我们梁总啊！梁总干他，梁总！谢谢大家，恭喜升八级，兄弟们让他赢，他赢他又不敢罚我，他不敢罚我，他要罚了我，这个我跟你说，这可不是一时半会儿就能解决的事。这个事情太大了啊！谢谢小星星。哎，你不是充30块钱吗？30块钱，你这个现在还差个几块钱呀、啊？让他赢一把。你还留着几块钱偷塔是不是？让别人偷塔。这种流程我还知道的呀，是吧？有偷塔的人呀。妈，你是牛批啊！拿着几块钱来偷塔，也只有你。哎呀妈，笑死了！你说。笑死了！谢谢关注。给你完了。我几块钱的话丢人了，就我听不起这人，哎，白瞎富二代了，哎，富二代不好抠啊。谢谢大家关注。萧山人太机敏了，抠不到，哎，让他赢一把没事，对，我们让大哥赢一把，别给我送礼物，让大哥赢一把。谢谢。感谢手下留情，感谢我梁宝手下留情。笑死了。梁宝赢了吗？美丽照时间了，赢了吗？你那几块钱就不要拿出来了，好不好？让他赢了给你。你他妈人家一个华子多过来，我操！好。这个地方摩擦，跟你说。梁哥，梁总说你赢了就给我送焦油，哎。太过分了。那你记得给我送过来点，你在干嘛呀？你连点，哎呀妈呀，我这个点，过来，你还差几个呀？你要留着几个给谁呀？我还要40多块呢。妈的，还有40多块，我这个人给我吧，哥，你过来送我，哥，你过来送我，你别送他，你送他都浪费。叫你过去。你送他都浪费，真的，你过来送我吧。你给他送什么？他给我送棒棒糖，这个人，哎，还跟我说充30块，就给我送了，你干脆减个250好了，你为什么还多个两票？啊？你干脆我退你两票好不好？笑死。
让他留着给我看一下。狗啊，杨哥，你什么时候过来给我送城堡啊？不是送郊游啊？你都赢了我了。郊游，郊游。那是梁宝，梁宝昨天不是送的吗？你有郊游，他们说了你有郊游。谁要给我卖了？真的。你有郊游，你过来给我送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没地方送，哎呦，牙痛。挂了吧，挂了，不玩了，太坑了，这么家伙。那我挂了，狼哥。好、嗯，拜拜。笑死了，你们真的是笑死我了。噔噔噔噔，真的是笑死了。啊，狼哥比我想象的要帅哎。